钻石球粘好之后上面有灰尘，在我这个追求极致完美的装裱师眼里绝对不能允许，所以洗吧就用清水给刷子，一下铺一张防潮本本，把那个钻石画铺到上面，撒上水用刷子刷就可以了，才能看见那个泥水了吗？用等一下用毛巾擦就好了。不过此方法不适合所有的钻石画，要具体情况具体对待哈。背面擦洗干净就该擦洗正面了，还是用同样的方法，撒上适量的清水，然后就刷刷刷。近距离看一下效果。